BOSS 看在哪一页啊 ？BOSS BOSS 在 EC 的上面一页，在 EC 的上面一页，在26页啊，在26页。这个呢，随便测哪个角都可以啊，地址线、数据线或者下面的这个状态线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我们大家呢，建议测这个第3视角啊，第3视角 CS 角啊，测这个角就可以了啊。其实也没有这么多讲究，随便补一根啊，随便补一根，随便补啊，只要有就可以了。小强说的波形是均等的啊，波形是均等的，波形是均等的呢，但那是一般的来说，在电源里面是这样的。这个是信号线啊，它的波形呢不会是均等的啊，它的波形是不会均等的。我说的不是 EC 的3视角是 BOSS 的3视角啊，是 BOSS 芯片的3视角啊，不是说 EC 的3视角。波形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它不是一个均等的波形啊。不是加电瞬间，是待机状态下一直有啊，是待机状态下一直有。这个呢，这个修法呢，跟大家以前理解的呢，可能有点不太一样啊，不太一样啊，可能跟大家理解的这个开机修法呢有点不一样啊。但是笔记本就是这么来的啊，笔记本就是这么来的。大家呢讨论一下啊，我去倒一杯水。那波形呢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就是这个样子。但是呢，不同的示波器的波形肯定多少是有一点区别的。我看到的波形是均等的啊，均等的波形呢，是一般的说电源里面是均等的波形啊，在电源里面，如果它是信号线嘛，它不可能是均等的波形啊，它不会是均等的波形啊，而且它波形也是在随时跳动的啊，在随时跳动的，但是一定要有，只要有就可以了啊，只要有就可以了啊。那么具体它现在跳的在哪个状态下跳，那这个没有什么一定的，这看它的那个这 BOSS 程序要定了啊，看程序里面的内容要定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啊。这个不需要刚开始啊，我只要把机器接上电，插了电，然后就把示波器接在 BOSS 的引脚上面就可以谱到了。就可以谱到。那么我谱的这是一个静态的画面啊，一瞬间的啊。那么数字示波器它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大家可以看到里面好像只有这个3、4个波形啊。这个呢是数字示波器的特点，它呢